吾大师哔哔哔哔，吾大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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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吴大师哔哔，他姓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叫啊不，他的老婆叫哔哔哎。啊，他姓吴叫大师。啊，吴大师。太太叫哔哔哎，吴大师哔哔。夫妻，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哔哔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对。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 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看镜头，不要看灯，对对对对对。大哥，那个可以问一下你国语名字吗？那国语名字，安多库朱，安多库朱。Honey，那是德国的名字吗？对。哦，那你的国语名字叫什么？文正。姓什么？德，那个是我的名字是叫汉尼尔，上帝名字。汉尼嘛。Honey Billing、那那个国语呢？张什么？哦，张文正呢？张文正。政府的政吗？还是那个是正当的正？哦，正反的正哈。文正就对了。哦，可以问几岁吗？男生是多少？48。48岁哈。48年次啊，48年次。哎，不是，48岁啊。48岁，你说48。56年次的。56年次，那我哪一组？泰鲁古。德鲁古。德鲁古，爸妈都是德鲁古吗？啊？爸爸跟妈妈都是德鲁古吗？姑母。不是，我妈妈是姑母。我说你爸爸跟妈妈都是德鲁古吗？对，都是一样。那现在住在什么村？没有了，走了。不是，我说你现在住在什么村？你住在哪里现在？我是在我爸爸妈妈家里。和平。和平哈。和平。和平的那个德鲁古话怎么讲？德鲁。德鲁。德尼布。德尼布哈。好，那我来问一点那个德鲁古生活用语哈，你帮我翻译一下哈。那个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德鲁古话怎么讲？喊你，而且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德鲁古话怎么讲？怎么问人家？怎么问别人？那就像孟老师
你要问我的话，你就叫哈尼。阿姐是，那就是你要问他，哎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怎么讲？对，你要问我的话，你要叫我说哈尼在哪里？我说哈尼尼布，哈尼的家里在哪里？你就知道了。哦，那我来问单字好了。那个眼睛怎么讲？眼睛，眼睛也是，眼睛怎么讲？多古的话，他要问你多古。供屁少的孩子在哪里？啊，这不，他是说多古的话，眼睛怎么讲？他叫你叫他。啊，多嘞，多嘞。那鼻子呢？鼻子呢？目很。啊，我记得。那个眉毛怎么讲？眉毛。嗯。眉毛呢？哎，还是毛记得。努。Manu。Manu， 多努眉毛记得，我记得。好，那个嘴巴呢？口。牙齿。骨盆。舌头。很麻。耳朵。鼻子。那个眼睛看不到的那个盲包瞎子哈，瞎子要怎么讲？瞎子怎么讲？盲包啊，瞎子怎么讲？瞎子吗？眼睛黑大都要说是这个，瞎子怎么讲？盲都是给多。哎，对对对，这什么讲？是瞎子吗？盲。啊，盲。盲。哎，那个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怎么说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怎么讲？韩，你们安叔。啊，对对对，你们安叔，对对。那个。你几岁？要怎么德鲁古话怎么问？你几岁？我几岁？哪才古记得？哎，哦，好。我几岁嘛？哪才是古？是吧？哪才是？那你住在哪里？怎么讲？格尼布格沙巴米亚古。而且你住哪里？怎么讲？对呀、啊，我住在和平嘛。对，格尼布格沙巴姆。德鲁古的话怎么讲？对，你住在哪里？德鲁古的话。格尼布。阿姐。你住在哪里？你要跟人家讲说，哎、欸，你住在哪里？多古的话怎么讲？对啊，我在和平啊。对呀、啊，我是问说。你不个什么没古？好好讲，好好讲。好。多古的话怎么讲？你住哪里？对，你不个什么木？那属于奴。对，我从和平来的哇。那个你不？我再问你啊，那个，你爸爸在不在家？怎么问？哦。我沙巴是个大马士拿我的手。哎，对对对对。好，当时我爸爸已经走了。好，那个，你妈妈去哪里了？怎么讲？我的一个叔叔，活着的。好，好，那个，等一下哦。他给你拍照，你要上网。艺人呢？我喜欢吃。妈妈煮的菜，德鲁古话怎么讲？公公公干部拿父母。好好，我跟你讲。好，我不会讲哦。我妈妈，我小时候很不听话，怎么讲？哥，哦，你再给他解释，耳朵听不到。我小时候很顽。包括那个比那个，叔公干部拿父母。哦，你给我放开哦嘞，这样。啊、有没有这句话？八股比达，因为古巴很开不不不。阿姐，八股比达，苏公公跟拿不跟父母。他现在是说，我小时候很不听话，怎么讲？没有，他说我喜欢吃我妈妈。你再跟他讲这个好。那我再问一个哈，那个我的妈妈很凶，要怎么讲？啊，八股父母。那个，我喜欢跟爸爸上山打猎。姑姑都会打木木木山，什么 rabbit？ 啊，那个，啊，你厉害。我喜欢去河里面游泳。多个木山，游泳是个嘛也用过嘞。好，我记得。那个，对，我到十年了没？少喝酒怎么讲？因他伊嘛心那么差。好记得。那个少抽烟呢？因他个不好。啊。如果跟小孩子讲吼，要好好念书，要怎么讲？对，多那个班那多那个嘛个个个大概。那要孝顺父母亲怎么讲？
爹，都那，那可以说路段是哪个？嗯，好，都对。那个，跟小孩子讲说，回来多帮忙做家事，要怎么讲？没有事做，多那个拜那个，多个拜，你好好做家事就好了，没事。哦对不对？没事。好，再翻译一点哈、哦，那个，不可以讲脏话，要怎么讲？啊，应当嘛，或者说，你不要讲脏话都没错。要我说，或者说，你说干闹干闹的，不要讲。我是那对不对？德鲁古话怎么讲？啊？德鲁古话怎么讲这句话？跟小孩子得用德鲁古话讲，不要跟小孩讲说“哔哔”，不要不礼貌讲。嗯，对，好，那个，要多学德鲁古话，要怎么讲？多学跟小孩子讲说，要多跟老人家学德鲁古话。哦。要跟人家讲，你多写一点，你不要跟人家讲什么坏话。对，没错。不是我说德鲁古话怎么讲母语啦？跟小孩子说要多学德鲁古话，那个母语要怎么讲？母语。哦，好。你会不会唱德鲁古的歌一点点？不要谢呢，不要谢我。哦，你妈嘞，那妈嘞，我会唱啊，我会唱一点点就没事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但是我不会唱太多了。对你唱一点点就好了，没事嘛。他这个要上电视的啦。啊，你要上电视呢？不可能吧？他这个是电视的。网络上面会放，网络上面。你唱有没有一点点德鲁古的歌？我根本就不会唱，你随便唱嘛。你唱那个老歌啊，台语歌也可以，流行歌也可以，唱德鲁的都可以。慢，随便你唱。我不能唱，你就有钱可以拿了。你随便唱，德鲁，你妈妈怎么以前这怎么唱给你听的？看你而已。等一下，我先，我等一下好不好？好好好。那个德鲁古话，等一下怎么讲？呀喊，呀喊，快一点呢？呀喊是等一下。那快一点呢？快一点都。哪里？晕了。哦。呀，马不灵，马该多鬼神呢。那个有时候动作很慢，说你怎么这么慢？怎么讲？五岁打鼓手。五岁打鼓手。为什么你会这个？你先唱嘛。好，那你先。我也不能唱啊，我唱不出来、啊。我刚刚出院呢。出你的头了。那个，好，那我就先录到这边，你先想一下。那要唱什么？你唱嘛，会播到电视就对了。我不管了。好，你先想一下啊。Yeah!
叫尤达斯。爸爸叫尤达。啊，不是不是，哑巴了哑巴。爸爸叫哑巴。爸爸叫哑巴。阿公叫尤达斯。阿公叫尤达。阿妈叫雅蒂。阿爸叫雅蒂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弟弟，你跟他讲说眼睛要看这里。眼睛看这边。这里哈，这里哈。我讲你讲放这边哈。好看这边哦，对哦。好，妈妈叫雅雅。妈妈叫雅雅。爸爸叫尤达斯。爸爸叫尤达。啊不对，又讲错了。哎，重新。妈妈叫，看这边。妈妈叫雅雅。妈妈叫雅雅。爸爸叫哑巴。爸爸叫哑巴。然后，阿公叫尤达斯。阿公叫尤达。阿妈叫雅蒂。阿妈叫雅蒂。好，等一下哦，好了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